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六月。今天急慌急忙来给一个老客户，非常熟的客户，在门口迎接我这个客户来修东西啊，修洗手盆那个下水口。他的一个亲戚啊，也是我的老客户，都认识嘛，让我过来。来到现场一看呢，他把原来的老件已经拆完，买了一个新后。确实是安不上了，它是原来的老竹盆，在上面搭了一个大理石的台面。这个活啊，确确实实这个竹盆啊，它留的不科学。因为以前的时候安装竹盆拆卸这些东西是把下水口安完以后啊，再把这个盆蹲到上面，后面固定2个膨胀螺丝。之后再打上胶，这样才能完成。现在呢是膜都弄完了，再重新补装这个下水口，确确实实离后边的空间只有10公分的距离，手扔进去了没法旋转，并且它这个竹盆的这个竹腿这个位置啊，还有里边有一个台儿，这个台儿呢正好有点碍事，拧不上这个口下边锁紧的这个螺母。我经过琢磨呢，确确实实他买的这个口呢，又是个带弯脖的。哎呀，特别没法弄啊！这个活确实很考验人呀，咱只能想办法吧。喊咱来了，琢磨琢磨吧。刚才在他这里他那个亲戚呢，也是我认识的一个老客户，他由于有事儿，人家提前走了，让我在这里给他安装。我通过仔细研究，怎么也是安不上他买的这个口。他买这个口呢比较短，但是呢我必须得给他试一家伙。你不试呢，客户刚买的新的，你连试都不试，直接给他否决说安不上。他得说，第一是质量，是咱技术不行啊，还是不给他做试验，看看到底是怎么安不上的。我只能先给他缠上生料带，给他开始准备工作。比完以后，直接告诉他，确确实实不好安，难处很大。只好看看。经过我的再三考虑，还是不得行啊，逼了2遍了，安不上。给客户商量，经客户同意，我在车上拿了一套我的加长的，是这个下水口，给他过来安装。这一个是绝对没问题，因为下一个活还非常急，我后边的视频都不给大家做详细的拍了，因为下面的台下边特别的黑，拍也拍不清楚。谢谢大家啊！下一站修水管，来到这一站，水管特别的油腻，特别的多，并且灯光呢还非常灰暗。我马上要停电，给他这个电是临时车的一个灯，是用了一个插座，我这8万插座都没电了。我现在先给客户了解这个活怎么干，他想干到什么程度。他主要原因是买了一个洗衣机，全自动的洗衣机，想改个水管。还有一个这个电热水龙头这个墙角下水道这个位置啊，中阀门漏水，它是从厕所过来到厨房这个地方，厨房这个地方又加了一个厨房的一个中阀门，这个地方阀门啊漏水，修过2次了。以前给他安装的那个哥们呢，我们都是同行，都认识，并且在一个县城干了这么多年，确确实是一个不是安装问题，是他的墙离这个管啊离得特别近，翻别造成了漏水。当时安完不会漏，过几天啊，由于压力，由于这个管啊它自然向墙体靠，翻别造成了漏水。这个事呢可以预防，但是呢他按那个阀门都要改一下子，我只能给他换一下子。我现在让客户
本来是我打算是清理那个管道上的油的，客户抢着人说我清理吧，你别管了，我清理完油，我都开始他清理完油，我都开始给他安装吧。他说他清理，我都不动手了。啊，你得啊，这是这样的能引，你那个可不行的，那个承压哦，那个得往这引，得引过来。咱加管行吗？咱一次能给他修，你弄到我给你吗？行。对，弄到位之后，该加管，该加阀门。你这个梁就在这留着它干嘛？不用留了。经过和客户详细沟通，把活必须咱得依客户的要求和使用情况，咱给他干好，这样才能达到客户的满意。因为咱在这里干活啊，只是一时的，因为他长期需要使用。看我给大家找一下，这是我改完之后的效果。谢谢大家观看。